给你整这玩意儿。豆腐，豆腐，多少钱买的2块3块？5块呀？ ，2块3块，是2块是3块是5块呀？2块花3块。对，我给你混那么贱呢，白给你的。特意给你买洗手液啊，手拿来。挤都挤不出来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一个顶级大厨的基本素养，如何3刀切成8块？你会不会？不会你试试，不会，你试试，我没那手艺。你试试。还有2刀，现在是2块，然后你想怎么再切一刀变成8块？现在是4块。破开不就是8？怎么破开？妈呀！啊，你智商得有260。 300呢？这鱼吧，我昨天晚上搁家放一晚上，它不吃食儿，怎么事儿呢？这鱼它脑袋都掉了。对呀、拿我他妈当啥呢？这鱼多少钱呢120。这么贵呀？风大刮来的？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那你这高几强啊？我是周云鹏。那甲鱼是什么呀？忙吧，炖豆腐用甲鱼行不行？那豆腐高哪里还不行呢？用吧，用这个炖。老假的妈的，不能炖假字儿你那是不是甲鱼？这个中，这个香的这啥意思啊？是没气儿了吗？奶？不你去灌去呗我。上哪灌去？上北道啥上北道灌去我了。拿去啊，直接。哎，猫怎么叫？喵羊怎么叫？喵，那鱼怎么叫啊？这儿嘛，家人们点点关注我啊！撤了。点个屁，给我点点关注。